这件事整个月宫局的人都知道，娘娘骂的是少长月。之前听说他们俩关系还不错，后来却又反目成仇。我觉得他是在故意刁难少长月。明白。来，请。哎，吃饭啊，答应了。好，来，你的菜，你的酒。袁大哥，你在这儿太好了。怎么了？走到外面去说。上面。想不到我进宫走一圈，也会引来汪直的调查。袁大哥，你近日还是小心些好。如果有人在查问此事，娘与我说的一致才行。我明白。看来是有人想借此事，朕得亲自明了。后宫勾心斗角之事无风都起了，现在的宪妃大概已经懂得生存之道了，你不必为她担心。是啊，杨勇，汪直此人绝非等闲之流，你要想替令兄平反，绝对要小心汪直。我知道。之前我没有告诉你，是因为怕你年轻气盛，冒失丢了自己的性命。现在我可以把事情的原委全都告诉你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武皇爷当初得罪了汪直和万贵妃。有一次皇上出巡，遇到了窝头山的猎户刘勇，上山打猎，差点误伤了皇上。汪直便收买了那个猎户，说成武皇爷派他行刺皇上。皇上本来还是半信半疑，刚巧武皇爷府中的总管太监带一群同乡士子偷偷到景山游览，以显示地位不凡。汪直把这事连成一气，说是武皇爷谋反，带人到景山绘制皇宫内院描绘图，一边派人进宫刺杀皇上。皇上又惊又怒，下令杀了那群登山的士子。因为皇爷自己西厂也就是为了保证皇上安全设立，汪直也就成了场工，成了全京朝野的大太监。我哥的死得好冤啊，死得好冤啊！大哥，汪直以移花接木之计把那猎户放了，只要我把他找出来，武皇爷和你的冤情就都可以大白天下。大哥，你要保佑我顺利找到那个猎户刘勇。我这2天不用当值，正好回趟乡下，过几天就回来，你们不用担心。谁会担心你啊？就是回来的时候记得给我们带点好吃的啊！哎，对，一定。你们自己好好保重，等我回来。不就是回去2天吗？怎么这么难舍难离的呀？是啊，舍不得我们的话，就别走啊。
就这房子破成这样，难道刘勇收了汪直巨款，已逃往他乡？你找谁？请问刘勇是住在这儿吗？你找他什么事儿？我有点事儿想问他。你想问他？那就进来问吧。娘，哎，这就是你要找的人。要是你能让他开口回答你的话，我和婆婆真是感激不尽。你就是刘勇？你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？汪直不是已经给了你好处吗？怎么了，勇儿？冷静点，别着急，别这样，别着急，你还是走吧，我什么都回答不了你的。你冷静一下，你听我说，你听我说，勇儿，我不是来害你的。我哥因为五皇爷谋反一案，现在已被牵连致死，横尸街头。勇儿，我只想查出真相，替他报仇。你，刘勇，出来。是。换好衣服，拿着银两，别再在京城出现，知道吗？哎，小的知道。傻头傻脑的，记住，顶替的那个刘勇，明天将会在午门斩首。以后你要隐姓埋名，别让人发现你的身份。如果你要是被人发现的话，第一个来杀你的人就是我。小的明白，小的明白。滚！谢大人，谢大人。走。你们干什么？各位，我只有200两银子，你们要就拿去吧，饶我一命吧。长公，回长公，货给你出。这些银两，你们分了吧。谢长公。
大家的，哎呀，我的儿啊！哎呀，刘大嫂，他怎么会弄到如此田地？我们也不知道。那天他去上山打猎，好几天没回来。我们到山下找了好久，也没找到人。后来听说他被宫中的人带走了，我们想去城里打听吧，又没钱，想着最多关他1、2个月，也就放回来了。怎知道回来的时候，脚也废了，喉咙也被割破了，发不了声。命是捡回来的，但是到今天，我们也不知道到底是谁把他伤成这个样子的。大爷呀，你要是知道原委的话，一定给我的勇儿讨个公道，把害他的人抓去问罪。我这个老婆子，给你做牛做马也心甘情愿，我给你跪下了。大妈，大妈，快请起，快请起！大妈，大爷，来，您坐下。大妈，你放心，只要找到证据，我一定替他，还有所有冤死的人讨个公道。大爷，拜托你了。刘大哥，害你的人是不是王直？那他识不识字啊？我们这种人家哪有识字的呀？他口不能说，手不能写，怎么才能把整件事情说清楚，指证王直呢？公子，我们也知道沉冤难雪，你要是为难的话，我们也不会怪你。那有没有替他请过大夫？我们家里这么穷，哪有钱请大夫？他回来以后，我就上山采了一些草药，给他敷着止血，这才让他活了过来。那这样吧，我下山去帮他请个大夫，看看能不能让他开口说话。谢谢了，谢谢了。大夫，他怎么样？还能治好吗？说句实话，在下行医多年，还从未见过伤得如此之重还能活下来的人。就是咽喉上这一刀，阎王爷已经守在身边，准备收人了。他能够活下来，就说明他已经是福大命大。我尽量一试吧。那就好，有劳大夫了。先别谢我，这非一朝一夕之事，我也没有多大的把握。我知道，大夫，你只要尽心医治他，我们就很感激你了。这银子你拿着，不够的话，我日后再补上。我现在就给他针灸，刺激他的咽喉和周身的血脉。谢谢大夫，谢谢公子。勇儿啊，你可要快点好起来啊！太后，辰时已到，早膳已经准备好了。太后，该起床了。太后，该起床了。太后，太后，太后。
头呀！钱太后一生慈爱仁厚，想不到竟然会突然猝逝。同时，臣赞你与礼部官员好好打点，则及时厚葬钱太后，与先皇合葬，遵旨。退下吧。是皇上。都给哀家留下。臣等参见太后。儿臣参见母后。免礼。谢太后。不知母后突然到来，所为何事？哀家和钱太后侍奉先皇多年，情同手足。他的厚葬之事，哀家怎么能不在场呢？好，钱太后乃是先皇皇后，儿臣也按祖宗惯例，将她与先皇合葬于皇陵。皇上，你把钱太后安葬在皇陵，那哀家100年之后，你将把哀家安葬在何处？彭石，臣在。你是礼部之首，你说。回太后，历代皇室一代之中只有1位太后，所以太后全都是随先皇合葬于皇陵之中。可眼下是2位皇太后并存，你说怎么办？你该不会认为哀家是多余的吧？下官不敢。但什么？哀家才是皇上的亲娘，哀家100年之后就理该和先皇葬在一起。他日皇上致祭，也可向亲爹亲娘一并下礼，这才合礼数。回太后，查明朝祖宗历法，历代皇上如不是皇后所生，则是其亲母以其太妃之身另葬他处。你住口！太后息怒，息怒！你们都给哀家听好了，钱太后一生并无子嗣，她是一个没有福气的女人。她死后就不该和先皇葬在一起，另觅他地迁葬的是她，而不是哀家。皇上，这就是哀家的意见，回宫。儿臣恭送母后。恭送太后。起来吧。谢皇上。请周太后三思，请周太后收回成命，让钱太后早日下葬。请周太后三思，请周太后收回成命，让钱太后早日下葬。你们都听好了，要跪的话尽管跪下去，但再敢在殿前呼叫，太后绝不轻饶。来人，关上宫门。是。春华姐，你叹什么气啊？还不是为了那些官员。
他们为了钱太后到底该葬身何处，已在周太后宫门外跪了2天2夜。可是周太后到现在还是不肯将钱太后葬在皇陵。周太后和钱太后不和一事，在宫中人尽皆知，有什么好奇怪的？我不是奇怪，是不明白。宫中的女人一辈子争宠、争名分、争地位，到了死后还要争吗？春华姐淡泊名利，心地善良，当然不明白这些事了。你又调侃我，不是吗？以你往日跟贤妃的交情，但如今她是怎么对你的？咱们不提这事了。不提不提，那提点别的事吧。杨月宫告假回乡，未知归期，春华姐心里是不是空落落的？我哪有啊？如果你跟杨月宫都不是宫中人，那该有多好！你们根本就是天造地设的一对儿。你别胡说了。我说的是真的。不过有些事情，既然你知道它永远都不会有好结果，就别让它发生，好吗？小安子，我知道你担心我，你放心，我会注意的。皇上，人死不能复生，皇上应以龙体为重，别茶饭不思啊。钱太后一向视朕如己出，仁厚慈爱，如今突然离去，朕怎么能够不难过呢？钱太后之死虽来得突然，但据太医回报，太后离世之时，面容甚是安详，没什么痛苦，这也算是善终了。总比躺在床上挣扎多时才离去要好啊。话虽如此，钱太后往生之时，身边没有一个人在，也未留下只言片语。朕只想按照先例，把她与先皇安葬在一起，也遭到母后的反对。她要朕把钱太后安葬在别处。葬礼之事，周太后也要干涉，难怪皇上会心烦。可不是吧？你说我要是听从了母后之言，把钱太后安葬在别处，那是有违先命，也与礼不合，令众臣不能信服。现在已有礼部官员在母后宫门前请命，可是母后仍不为所动，你叫朕怎么不心烦？哎，皇上，汪直一向足智多谋，皇上为什么不请他来出谋献策呢？真是一语惊醒梦中人啊！朕明日就找汪直商议此事。既然此事有望解决，皇上也要听臣妾劝告，多吃点东西。爱妃，你可知道，我后妃无数，能为朕排忧解难的，也只有爱妃你了。皇上知道就好。来，皇上，一朝两太后已经开创了先河，何不来一个一灵二太后呢？一灵二太后，望着，那你的意思是，如果不葬钱太后于皇陵的话，就与礼不合，难掩众口；但只葬钱太后于皇陵，那周太后一定也不会答应。所以奴才认为，不如命工匠把这个玉林地宫一分为3，左坑安葬钱太后，右坑日后安葬周太后，这岂不是两全其美之法吗？这不失为一个好的办法。这样一来的话，周太后也不会为难咱们了。王直，你不愧是朕的智囊啊！不过，皇上，奴才有个请求，虽然这个方法是奴才想出来的，但希望皇上别在太后面前提及，就推说是那个彭大人提议便可以了。奏。是。谢皇上。这又是为何？因为彭大人是臣子，
如果太后有抱怨的话，她也不便干预朝政。但如果说是奴才说的，可能奴才日后做事就不太方便了。王直啊，你不愧是心思缜密。朕就依你所言，只要钱太后能好好的安葬，朕记一功。谢皇上。周太后驾到！恭迎太后！儿臣参见吧。免礼。谢太后。钱太后葬礼之事，哀家已经表明态度，还要哀家来商量什么呀？回母后，彭使想到一个方法，既可令母后100年之后与先皇相聚，也不失大明国统律法。好啊，彭使，那你就说来让哀家听听。是太后，微臣之见是把玉陵地宫一分为3，中为先皇墓室，左方安葬钱太后，右方留待太后100年之后，以作安身之用。汪直参见太后，不知太后宣召奴才有何吩咐？一目3穴，哼，这种计策也亏你想得出来。王直，哀家从前是小看你了。回太后，葬礼之事该由礼部主持，与奴才无关。你别在这惺惺作态，谎话连篇。哀家到处安插耳目，你不是不知道。奴才该死，奴才该死！奴才这样做，完全是为了帮皇上分忧。我多管闲事了，奴才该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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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了，好了，事情啊，也没你说的那么严重。哀家只是在想，怎么样才能让哀家的心里舒服呢？可是，怎么才能让哀家的心里舒服一点儿呢？不管太后有何吩咐，汪直一定万死不辞。汪直啊，事情没你想的那么严重，你能不能在墓穴施工的时候，偷偷的叫人把左坑通向中坑的那个通道给哀家死死的堵住？总而言之，哀家不想100年之后还和那个钱太后共享一府。回禀皇太后，这乃小事一桩，奴才一定办到，请太后放心。这样就好。如果太后没什么吩咐，奴才就先行告退。退下吧。是。好生处理此事啊！是。周太后啊，周太后，死后还要阻止先皇与钱太后相见，你可真是天下第一煽动妇人啊！客官，里边请。哎，小二啊，请问你们这里有没有一位20多岁独自喝酒的客人啊？您是说那边那位吗？哦，潘大人，总算是找到你了。有什么事吗？袁先知啊，钱太后归天一事，
我想你有所耳闻吧？在下听说了。内务府在整理钱太后遗物的时候，找到了一封钱太后给你的亲笔信，内务府要你亲自去认领一下。这，老夫正要进宫去打点，你就跟老夫一同前去吧。好吧。只是你这样可不行，还需要换身衣服。快走吧。好。太后猝逝，虽未留下遗言，可在清点遗物的时候，却发现留下了数封书信，交代了一些后事。太后可能早就知道她的大限之期已至，只是我们不敢相信，也不愿细听啊。潘大人不要过于伤心了，这些书信也明确地列明了太后所赠娘娘、大人和这位袁公子之物。待你们看过信之后，可去内务府取回太后所赠的贵重之物。杨公公，我们还想在此宫殿再次缅怀一下太后，不知方便与否？这没问题，我就留下福源，等你们走后关好门窗便是。娘娘，奴才告退。退下吧。是。多谢公公。福源、七巧，你们到门外等候。是。想不到时隔几天而已，我们就和太后天人永隔了。义父不要太伤心，身体重要。庆子，从今往后，我们钱潘两家可就全靠你这贤妃娘娘在宫中照顾了。义父放心，本宫有言在先，绝不食言。好。贤侄啊，太后所留之信，讲的是何事啊？这是太后给在下的举荐信，在下可凭此信恢复旧职，也可凭此信到其他各部效命朝廷。贤侄，太后临死之前都没有辜负这个承诺，可见你的确是个可造之才，千万不要再颓废下去，辜负了太后的一片苦心呐。太后和潘大人的美意，袁某感激于心，但袁某已过惯闲云野鹤的生活，再入仕途，恐怕难以胜任。袁公子，人过留名，雁过留声，你何不为百姓、为朝廷尽一份力，也为自己设计一个好的前程？他日便留名于世。留下美名，并非一定要靠功名利禄，锦衣玉食也未必代表那个人有多么出色。贤侄此言差矣，淡泊功名，那是那些穷酸秀才没有机会自我安慰的一些言辞。现在机会摆在你的面前，你可千万要抓住机会啊！好，让在下慢慢细想。贤侄，你要好好想清楚才是啊。袁公子，我听义父说，你辞官以后便四处流浪，居无定所。人终究是要停下来的。
谢娘娘关心，但每个人所追求的东西都有不同。如贤妃现在已贵为妃嫔，享尽荣华富贵。可是那天在下见娘娘那般动怒，看来心里也未必真的愉快吧。在下知道，在后宫之中犹如困兽斗，但还是希望娘娘能够好好珍重，也希望娘娘不要在此迷失了心性。多谢公子提点。贪慕荣华，争强好胜，这就是本宫的天性。要不然，义父怎么会竭尽全力送我入宫呢？至于本宫，就不劳袁公子费心了。义父放宽心，别再伤感了。是。本宫先行回宫，不做远送了。是。日后有空，随时召老臣进宫相见。义父放心吧。恭送娘娘。我的孤单变成习惯，不想的太多就不烦。世界太大，别往一处钻。我的孤单变成习惯，有时候能毅然决然，就因为没什么牵绊。夏荷，你去御膳房准备些茶点，我想在凉亭小歇。是娘娘。春华，杨月宫还没回来，我也不知道。自从他离开宫中之后，我就没有在乐谱房或是其他地方看到他了。我也不便四处打听。钱太后的丧期已过。宫中的歌舞宴会停了也有些日子了，可能他已经回来了，只是暂时还没有被传召进宫。也许吧，我们还是别谈这些了，万一隔墙有耳，被人听到就不好了。也是，你也别太牵挂了。我哪有啊？你说没有就没有吧。哎，我去给你看样东西。走，你看。这是什么？你放在眼前看看。哎，里头还会变，这叫什么来着？这个呢叫万花筒，是西域的贡品。皇上赏赐给你的吧？皇上见我闷闷不乐，所以赐给我解闷的。其实皇上对你挺好的，你呀。也不要总是这么多愁善感的，让自己快乐点，别那么难受。我知道，可是心不由己啊。不想这些了，来，你看看多好看，看看，来，站一下，是不是花样又变了？是啊，变化好多，好看吗？真是太好看了。
在下知道，在后宫之中犹如困兽斗，但还是希望娘娘能够好好珍重，也希望娘娘不要在此迷失了心性。迷失心性，还不是被逼出来的吗？害我在袁公子面前出丑，少春华败韩香，这笔账早晚也要跟你们算清。娘娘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看他们能高兴多久。好漂亮啊！这个东西真是太有趣了。看到什么了？我看看。好啊。哎呀，是不是变了？好漂亮啊！